1989年9月26日， 53 岁温碧霞身穿粉嫩蕾丝吊带睡衣裙走红毯，还梳着两个麻花辫，走俏皮少女风。刘元雄牵手杆比到场，二人穿情侣色蓝装全程是指紧扣，十分恩爱。温碧霞俏皮歪头，摆出 pose 留影， 一身粉色睡衣裙为她增添不少可爱气质。 53岁温碧霞十分个性的在额头两侧别了两条小辫，她接受采访时一直保持微笑，十分有气质。温碧霞面容姣好，只不过也抗不过时间的侵袭，她的眼袋、豆皮、腹部位已不如往日。此外，当天刘銮雄牵手杆比也来到了现场，两人全程十指紧扣，超恩爱。 这张照片里，甘比像是躲在刘銮雄的身后，似乎感觉站在他身边就很有安全感。刘銮雄也是男友力 max， 一直牵着甘比的手不放，太甜蜜了。